如果你问我男人的浪漫到底是什么，我会告诉你，不是香车美女，而是刺针飞弹划破长空的火龙，是地狱火飞弹精准开罐头的快感。各位观众朋友，就在刚刚2026年7月7号到8号，国军最受瞩目的年度钢铁盛宴——陆军115年精准飞弹射击操演，在屏东恒春半岛震撼引爆，地面防空的神功操演与陆航猎杀的神鹰操演全线炸响。很多网友可能会酸，每年不都是去酒棚放昂贵的大烟火，有什么好看的？那我告诉你，今年有点不一样了。7号的时候，顾立雄部长亲临现场，不仅是发下菜金，更是要求取消传统的套招剧本，加倍提高实弹射击频次，一切场地设计必须贴近实战化场景。我是没想到，这文官狠起来比武将还要命。今天我们就一起看看今年操演中台军武器系统的表现如何。屏东满洲与港仔沙漠的风沙依旧刺眼。今年的精准飞弹射击由陆军第8军团担任操演指挥部。首先，在沿海摆开阵势的是负责野战低空防御的神功操演，参演单位包含了陆军21、43、58炮指部。连常年驻守前线的陆战队乌丘守备大队也跨海前来参战。据悉，这次为了验证部队在全天候低能见度环境下的临战应处能力，台湾军方直接把考题拉到了黑夜。而你们最喜欢的复仇者飞弹车与双联装刺针飞弹系统，像一头头蛰伏在黑暗中的沉默巨兽。当靶机划过天际的瞬间，留给射手的反应时间只有残酷的12秒。这12秒内，射手必须在漆黑的环境下克服巨大压力，完成目标搜索、辨识、追踪、锁定，到最后按下发射钮。考的是手速，更是心脏。嗖的一声巨响，刺针飞弹喷射出炽热的光围，在低空中画出漂亮的致命弧线。紧接着，轰的一声，靶机当场被炸得粉碎。现场4位首度接装上阵的年轻射手全部精准命中。不仅如此，野战防空新王牌陆射舰2防空飞弹也首次在复杂的沿海恶劣气象下成功实施联合作战直管与接战。陆射舰2加刺针的低空交叉火网，用行动证明，只要敌方的直升机或无人机敢低空摸过来，这里就是他们的黄泉路。紧接着是神鹰操演7号到8号，航空601旅与602旅的各型攻击直升机倾巢而出。天空中，阿帕奇攻击直升机、超级眼镜蛇以及负责征收的58地战收直升机，带着钢铁螺旋桨的轰鸣声凌空而至。重点来了，本次神鹰操演首度曝光了国军不对称战力中的核心击杀链，即无人机雷射标定远距猎杀科目。以前老旧的思维里，直升机想要打地狱火飞弹，飞行员必须自己拉高机身去寻找目标，但这种做法在现代战场密布的便携式防空飞弹面前，无疑是自寻死路。所以在这一次演习中，国军改采了前瞻的数码联网战术，在操演现场率先起飞的是中科院最新配发的陆用型监侦无人机，这只死神之眼。首先在海滩目标区高空垂直起飞，升空后会先执行滞空试标，测试现场风向与云幕高度，随后切换为跑马星航线，在模拟敌军滩岸2栖登陆载具的上空反复盘旋。等无人机下方的精密光电球锁定目标后，会打出一道肉眼完全不可见的高精度雷射照射光束。此时重头戏上演，躲在几公里外，完全隐蔽在屏东大山后方的64翼阿帕奇直升机根本不需要露头，直接采用发射后锁定模式，其飞行员只需在山后直接按下按钮，重型地浴火飞弹轰的一声盲射升空。飞弹在空中高速飞行时，它自己的导引头会自动捕捉并锁定无人机在敌军坦克上留下的那道雷射亮点，随后以超音速垂直砸下，精准命中海上靶船。这种盲射猎杀的战术不仅让阿帕奇的生存率翻了倍，更让火力的投射变得像手术刀一样精准。而等夜幕降临后，飞行员则会通过热成像系统实时锁定了夜间照明靶单，再度发射地狱火飞弹，打出完美暴击。射击完毕后，眼镜蛇直升机则以双机编队的形式，在天空中熟练地抛射大片耀眼的热焰弹，实施战术脱离。
这种联合作战让直升机的作战效率直接翻倍。通过这些操演，我们不难发现，无人机已经被推到了战场的绝对 C 位。那台湾目前都有哪些值得称赞的无人机王牌呢？台湾的无人机发展，从1996年开始，经历了整整30年痛苦的研制历程，今天终于成了击杀链的关键。王牌1是近海天眼瑞渊系列，瑞渊一型，翼展8.6公尺，2017年移交给海军海上战术征收大队，天天在海峡周边晃荡，扮演随舰追踪的隐形哨兵瑞渊2型。这是最新量产精进版，翼展拉到了整整12公尺。它把光学射红外线征收镜头挪到了机首下方，起落架再也挡不住视野。最牛的是机腹下新增了一具高性能海搜雷达 ，GPS 天线暴增到3只，绝对是一架海上移动的不成雷达站。王牌2则是单兵的贴身保镖，红雀系列，如红雀2型，重量只有5.5公斤，塞进背包就能走，是陆战队单兵用力一扔就能起飞的短程征收神器。红雀3型则因为直接增加了多轴马达，具备了垂直起降能力，它的导控距离从10公里狂飙到30公里以上，还搭载了雷射测距与红外线热像仪，是野战火炮最好眼睛。王牌3是战略级长空凶兽腾云2型，它是长得最像美军 MQ-9 死神无人机，其采用的是美军同级别的 TPE-331型涡轮螺旋桨发动机，推力暴增，翼展达18公尺，最大时速462.5公里。目前已经成功完成了长达7小时的绕台飞行测试，专职远程讯号情报收集。最后的王牌4则是纯粹的毁灭拳头。剑翔反辐射自杀攻击无人机，它是台湾真正符合毁灭的产物，其长1.4公尺，翼展2公尺，时速高达500-600公里，作战半径500公里。它不需要考虑回收，因为它就是一发长了翅膀的自杀炸弹，专门用于执行蜂群饱和攻击，而一辆发射车就能打12架。只要敌军的防空雷达敢开机，剑翔就会自动归向，以超500公里的时速垂直撞上去。最关键的是成本，据悉，一架剑翔无人机只要2500万新台币上下，比美制 AGM-88 飞弹便宜太多。在未来冲突中，上百架剑翔像蝗虫一样飞向敌军，管你什么雷达网，通通饱和瘫痪。好了，影片看到这里，大家应该能明白为什么国军顶着训练场地受限的软肋，也要密集的搞神鹰、神功操演，甚至在西海岸演练海马斯多管火箭的饕餮同时弹驻演练了，目的就是由演转战。现在的操演正全面走向无剧透、无预警的极限改革。密集操演不是在浪费钱，而是在买命，用平时的硝烟去换取战时射手不手抖的底气。因为在战场上，谁的击杀链更短，谁的火力投射更准、更猛，谁才能活下去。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专业高见，别忘了按赞、订阅、分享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影片不见不散。